鼻炎呢一般是不会引起咳嗽的，但是过敏性鼻炎有的时候会引起咳嗽。为什么过敏性鼻炎引起咳嗽呢？因为过敏性鼻炎呢，它不单是出现鼻部黏膜出现了过敏症状，另外呢，它也有的时候会合并喉咙、咽腔黏膜出现过敏的症状。比如当出现过敏性鼻炎发作的时候，合并有过敏性咽炎的时候呢，那么嗓子只要一痒就会出现咳嗽啊，嗓子一痒出现阵发性的咳嗽，是过敏性鼻炎合并过敏性咽炎所引起的。所以当出现鼻炎发作的时候呢，如果过敏性鼻炎发作了，也出现有嗓子痒咳嗽，那么和鼻炎有关系。那么过敏性鼻炎的症状控制好以后呢，那么过敏性咽炎的症状呢也可以随之就控制好。另外还有一种情况就是鼻炎或者是有鼻窦炎的时候呢，鼻涕倒流。那么鼻涕倒流刺激到咽喉部的黏膜，有分泌物在喉咙里面，那么也会出现频繁的清嗓子，甚至出现咳嗽，试图把这个分泌物咳出来。所以一般来说，只要鼻炎它不会引起咳嗽，但是过敏性鼻炎或者是鼻后滴漏的时候呢，会引起咳嗽。我们要针对病因对症治疗。